今天咱们聊一个最近特别让人头疼，听着就让人揪心的话题——咳嗽。我让大家先停一下手里的动作，不管您现在手里拿着的是止咳糖浆，还是那一大把五颜六色的消炎药，请先放一放。听小林一句劝，咱们这把老骨头经不起那么折腾了。你有没有发现，一到换季或者稍微吹点冷风，喉咙里就像塞了团棉花，痒得不行，咳得停不下来，有时候咳得连觉都睡不好，胸口扯着疼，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了。那种有痰咳不出，卡在嗓子眼里的感觉，是不是特别难受？很多老朋友一碰到这种情况，第一反应就是哎呀，赶紧吃药，把咳嗽压下去。于是止咳水一瓶接一瓶的喝，抗生素一把接一把的吃，结果呢，药吃了一堆，胃吃坏了，食欲没了，但这咳嗽反反复复，就是断不了根。为什么？因为您那是治标不治本。在医生眼里，很多时候，特别是对于咱们老年人的慢性咳嗽，那根本不是病，那是身体缺水了，是肺燥了，是身体在向您求救呢。这时候您拼命吃药，那是大炮打蚊子，不仅没用，还伤身。其实啊，真正能救您的神仙水，就在咱们家门口的菜市场里，几块钱就能买一斤。只要您做对了，它润肺止咳的效果比那些几百块的药还要管用10倍。它能让您嗓子里的那口陈年老痰，像雪花遇到太阳一样化得干干净净。但是这里面有个巨大的学问，这个东西90%的人都吃错了。特别是有一种情况，如果您吃反了，那咳嗽不但不好，还会加重。今天这期影片，小林不仅要教您这碗神仙水的正确做法，还要在影片的后半段教大家一个独门绝招。针对那种怕冷、流清鼻涕的寒咳，咱们得在这个神仙水里加一样厨房里不起眼的小佐料。这一招可是很多老中医不轻易外传的秘方，所以请您务必一定要看到最后。在正式揭开这个谜底之前，小林想请大家做一个非常重要的动作。这不仅是互动，这是您对咱们这双用了几十年的肺许下的一个健康承诺。如果您希望从今天开始嗓子清清爽爽，呼吸顺顺畅畅，晚上睡觉再也不被咳嗽憋醒，请务必现在就在下方的评论区打上肺部清爽这4个字。来，动动您的手指，这是一种祈福，也是给自己身体的一份力量。各位长辈，咱们先来聊聊这个能化痰止咳的神仙水到底是什么。其实它就是咱们最熟悉的梨。这时候很多阿姨可能会说，哎呦小林，你别开玩笑了，梨谁没吃过啊？我天天啃梨也没见咳嗽好啊，有时候吃完了胃还凉飕飕的难受呢。问题就出在这个啃字上。咱们老年人的体质跟年轻人不一样，年轻人火气旺，生吃梨可以清热降火，但是咱们上了年纪，脾胃大多是虚寒的。梨虽然是百果之宗，是润肺的冠军，但它生吃是寒凉的。如果您本来就咳嗽，再咔嚓咔嚓啃个生梨下去，那寒气直接把脾胃伤了，湿气更重，痰反而更多了，这叫雪上加霜。所以小林今天要告诉大家的第一个关键点，也是把梨变成神仙水的秘诀，就2个字：煮熟。当梨被加热煮熟之后，奇迹就发生了，它原本寒凉的属性就被去掉了，转而变成了温和滋润的属性。这时候它不再伤胃，而是专门走咱们的肺经，去滋润那个干枯的肺，把粘在气管壁上的死痰给化开。那么这碗神仙水到底该怎么做才能发挥最大的功效呢？这里面有3个讲究，很多老朋友做了一辈子，可能都没做对。第一个讲究，千万别削皮。很多阿嬷爱干净，煮梨汤之前先把皮削得干干净净，真的是不要我。您把最宝贝的东西给扔了。梨皮的润肺止咳功效其实比梨肉还要强，它能清心润肺，降火生津。您把皮削了，这碗汤的效果就少了一半。所以咱们只需要用点盐把梨皮搓洗干净，连皮带肉一起煮，那才是正解。第2个讲究，要去核。梨的核味道是酸涩的，如果不去核直接煮，汤的味道会发酸，而且梨核在热力的作用下可能会产生一些微量的苦味，影响口感，也影响药效的纯正。所以洗干净后切开，把中间那个核挖掉。第3个讲究，搭档要选对。光煮梨力量还不够，咱们得给他找个好搭档。最经典
最适合咱们老年人的就是冰糖雪梨水。为什么是冰糖，不是白糖，也不是红糖？因为在中医里，冰糖本身就是一味药，它是补中益气的，能够润肺。白糖容易生痰，红糖容易生热，只有冰糖配合雪梨，那是天作之合。经典做法是这样的：拿一个雪梨，洗净去核切块，放进锅里，加2块黄冰糖，加水没过1块，大火烧开，然后转小火慢炖。这一步很关键，一定要炖够时间，至少30分钟，直到那个梨肉变得晶莹剔透，软烂如泥，汤汁变得黏黏稠稠的。这时候您喝一口那个汤，甜滋滋的，顺着喉咙滑下去，就像给干裂的土地下了一场春雨，嗓子立马就舒服了。梨肉呢，不用嚼，抿一下就化了，对咱们牙口不好的长辈特别友好。但是各位老朋友，咱们刚才说的这个冰糖雪梨，它主要针对的是燥咳或者热咳。什么叫燥咳、热咳？就是您感觉嗓子干、痒、痛，咳出来的痰是黄色的、粘稠的，或者干脆没有痰，就是干咳。这时候喝这个冰糖雪梨，那真是一碗见效，比吃药管用10倍。可是现实生活中还有一种咳嗽，咱们老年人特别容易得，但是如果喝了冰糖雪梨，反而会坏事，这就是寒咳。如果您是受了凉、吹了风，感觉身上怕冷，流清鼻涕，咳出来的痰是白色的、稀薄的，有很多泡沫，这时候您千万别喝冰糖雪梨，因为冰糖也是滋腻的，可能会让寒气闭在体内出不来。那这种寒咳该怎么办呢？难道就没有食疗的办法了吗？当然有，这就是小林在开头答应大家的那个独门绝招。针对这种受凉引起的白痰咳嗽，咱们要把冰糖换掉，换成厨房里的一样调料花椒。您没听错，就是咱们炒菜用的那个花椒，花椒炖梨做法。同样是雪梨一个，洗净切块去核，但是这次咱们不放糖，咱们在梨的中间撒上20粒左右的花椒，然后放在碗里，上锅蒸，水开后蒸20分钟。这个方子为什么神？因为花椒是辛温的，它能散寒除湿，梨是润肺的，花椒的这股热力借着梨的水分直接进到您的肺里，把里面的寒气给逼出来。这碗汤喝下去，您会觉得背上微微出汗，鼻涕不流了，嗓子里那口白痰很容易就咳出来了。这个方子很多老中医都自己用，专门对付那顽固的寒咳。除了花椒，如果您家里没有花椒，或者受不了那个味道，还有一个替代版的大招，那就是生姜红糖炖梨。姜是散寒的，红糖是温补的。把雪梨切块，放几片老姜，加1勺红糖一起煮。这碗汤喝下去暖心暖胃又暖肺，对于那种一到冬天就咳、一吹风就咳的老寒咳，效果特别好。说到这儿，可能有的阿姨会问，小林啊，我有糖尿病，不敢吃糖，那冰糖雪梨我是不是就无福消受了？别担心，小林也为您想到了。如果是糖尿病的老友，咱们就不放冰糖，咱们可以加川贝或者百合。川贝粉药店都能买到，它可是化痰的核武器。把雪梨中间挖的洞倒进去3克左右的川贝粉，不加糖，直接蒸熟。虽然味道稍微有点微苦，但那个化痰的效果那是杠杠的，特别是对那种顽固的老慢支、肺气肿引起的咳嗽，川贝蒸梨是最好的辅助食疗。或者加1把干百合一起煮，百合养阴润肺，对血糖影响很小，煮出来的汤清香可口，润肺效果一点不差。各位长辈，讲了这么多做法，其实核心逻辑就一个，辨证施治。咱们养生不能盲目跟风，黄痰、干咳、嗓子痛选冰糖雪梨，白痰、怕冷、流鼻涕选花椒蒸梨，血糖高、老慢支选川贝蒸梨。只要您分清楚了这3种情况，这颗小小的梨就是咱们手里最好的肺部灭火器。不过小林还要多啰嗦几句，给咱们的神仙水加几个安全阀。虽然熟梨很好，但也不是谁都能拿它当饭吃的。第一，脾胃虚寒特别严重，经常拉肚子，或者一吃凉的就胃痛的长辈，吃梨还是要适量。虽然煮熟了，但梨毕竟有滑肠的作用，吃多了可能会让拉肚子加重。第二，夜尿多的长辈，晚上睡觉前别喝太多梨汤，梨有很好的利尿作用，喝多了晚上老起夜。
影响睡眠，反而得不偿失。建议大家放在白天或者晚饭后喝。第三，别指望它代替急救药。如果您的咳嗽特别剧烈，咳出血了，或者伴有高烧、胸痛，那说明肺部可能有严重的感染或者其他问题。这时候一定要先去医院看医生，把病情控制住了，回家再喝梨汤来调养。食疗是帮手，不能完全替代正规治疗，咱们可不能铁齿硬扛。咱们老年人的身体就像一台运转了几十年的老机器，零件多多少少都有点磨损。咳嗽往往是这台机器缺油了，干磨了发出的噪音。咱们别一上来就拿锤子砸，乱吃抗生素，咱们得学会给它加润滑油，比如喝梨汤。这一碗热气腾腾、软糯香甜的梨汤喝下去，滋润的不仅是嗓子，更是咱们干枯的肺叶，是咱们对生活的热爱。您想一想，与其每天捧着药罐子，苦着脸吞药片，不仅伤胃还伤心情，不如花个10几分钟，给老伴、给自己炖上一盅雪梨，看着那晶莹剔透的梨肉，闻着那淡淡的果香，喝下去身心舒畅。这不仅是治病，更是一种享受生活的方式，一种对待身体的温柔态度。身体是咱们自己的，只有咱们自己心疼自己，把它养得润润的，它才能陪咱们走更远的路，看更多的风景，陪孙子孙女玩更久的游戏。好了，咱们来快速复习一下今天的重点，帮大家理理思路。这几个关键点您可得记住了。咳嗽若是黄痰燥，冰糖雪梨是绝招；若是白痰受了凉，花椒蒸梨把寒驱。保留梨皮去梨核，功效翻倍记得牢。糖友若是想润肺，川贝百合来代劳。这几句顺口溜，您没事就念叨，去菜市场买梨的时候，心里就有谱了。各位老朋友，今天小林跟您聊了这么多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少吃一片药，多吃一口健康的食物。如果您觉得今天小林讲的这些内容，哪怕有一句话触动了您，帮您解开了心里的疑惑，或者您正打算去买个梨试试，请您一定要帮我做这3件事。第一，动手指点个赞，这不仅是对小林的鼓励，更是祝愿您自己的肺部永远清爽，呼吸永远顺畅。第二，在评论区跟我聊聊，您以前咳嗽是怎么治的？是吃药硬扛，还是也有什么独门的食疗偏方？或者您回去试了花椒蒸梨，效果怎么样？说出来，让咱们这个大家庭里的所有老朋友都受益。第三，也是最重要的，请把这期影片分享出去，转到咱们的家族群，转发给您的老伴，转发给那些一到换季就咳个不停的老伙伴们，告诉他们别再傻光吃药了，看懂了这个，一碗神仙水把肺养得润润的，咱们一起做个健康不咳嗽的长寿老人。我是小林，专注守护咱们中老年人的饮食健康。感谢您的陪伴和收看，我们下期影片不见不散。祝大家呼吸顺畅，肺部健康，长寿安康。